出马。哇，大花一来就中了哦。快20，还没20，18而已啦。哎，它的嘴好可爱哦。嘿。好像有点肥，不大只，但有点肥。贪吃，你看有点肥，3只1只花了。哦。那阿北生火，等一下烤地瓜。你发现的地方是吧？对啊，不密哦。呀。香哦。不过他就这样，就给他多练习的机会。它本来还有点弱弱的，它现在突然变得会绑线。那大家请尽量来。哦，手可能够紧啊。你的手快打结，你连莲花指都出来了，小姐。小姐。妹狗一定会跟你说，我不要绑哦，买现成的就好。手有够酸的。妹狗，我记得他上次就说买现成的就好。他绝对没办法绑。他的手更残废。对啊，他眼睛也不好。要绑起来啊，不会。6就差不多就好了。你要看地方要改。那我不要很轻哦。对啊。对啊，因为我这边回头。啊，鱼被吓跑了，蛮深的哎。连剪都没剪。原来呀！我以为他，我跟你说他下去游泳。不是啊，勾到下去，那个要把它拉掉吗？把它拉掉啦，因为那个就是很麻烦的啊。你看水梅唯一的线，它是咬着鱼哦，是不是？像那边我不敢过去。哎，小秋你在钓它是不是？不要去啦。没有啦，把它拔起来啦，不会啦。你要把它拔起来，会冷吗？高了，那是棒子。赶快钓美人鱼！快点，好大只哦！这个感觉钓不上来。可能很滑吧。
哎，到了。一定会弹回去，因为会考验它。哎呦，哇，好长哦，这应该勾很多个。很长吗？你要再往这应该是很贵的绳子。怎样很贵？是断的绳子啊，拉起来。为什么这样子？你认输啦。哎，那边有车不敢过去，我不知道为什么哎。好了，那不要了，那不要了，不要了，那不要。那边怪怪的。那边都有。下游的鱼小心哦，臭油烟来了。都是一切。好壮的腿哦！真的有配运动鞋吗？买新鞋啊，做事情。啊，你捡那一个浮标，一直勾到小瓶，可能是水泥昨天掉的。哎，我觉得好像是哎。什么？拿太空了，拿到了。下来了，结果没看到浮标。有啊，在他头上。真的、啊？他头上还有蝴蝶。他头上有蝴蝶。浅显的头上有蝴蝶。Yeah, hero。哎，哦有啊，要捡到哦，对哦。昨天掉在这边的浮标，今天再捡回来了。重点不是一直挡到人家钓鱼。我今天一直在勾钓线，勾了2组上来。对啊，不要这样乱流，现在还在溪里，好吗？我生。好。我的小只。老板娘放鱼哦！好，妹妹今天钓5只，放鱼。它才有办法。胜利品，耶！哇！它好像比较大哦，它好像比较大。他们节奏怎么样？差不多哎，差不多。真假的？放鱼哦！袂加啦，我跟你讲袂加啦！哇！哇！非你莫属，非常好。哇哦！最大只的，哇塞！最大吗？还好，没有最大了，还有20出头了，都20出头。哇！拜拜！哎呦，放鱼哦！好了，拜拜哦！耶耶耶！哦，英国人怎么会啊？哦，骗人的！哥哥，你这一尾我们有比过大小一样大，只是你的比较胖而已。啊，他比较胖。哥哥看这里。这样可以入色吗？可以，会费要先缴。女生收100，男生收1000。今天的社员参加的很多，但是都没有人缴钱呐、会倒啊！享受一下整个游戏对啊，你说这只啊，钓到1枝花啦，哇！到了，刚刚小明是整个那个，找到了，来放鱼。
这一池了啦。你抓它的头，抓头才不会乱跳。龟缸哎！